首先要去准备用的材料，洋芋头，这几个还是蛮大个的。洋芋头挖好了，需要的材料有洋芋头、莲藕、猪肉、鱼肉。猪肉、鱼肉搅碎备用，莲藕切碎备用，糯米泡好备用，豆腐泡肉末，洋芋、莲藕末备齐，然后统一到盘里。倒入花生油，适量盐，料酒，蚝油，然后搅拌均匀，然后开始可以包了。包的时候，豆腐尽量不要开太大口。包好的放在托盘了，摆好准备，上锅隔水蒸。水不用太多，大火蒸1小时即可。经过1小时的蒸煮，香喷喷的酿豆腐就做好了。喜欢的老铁记得点赞加关注哟。